主，你引带我脚步。22，这是有今仔日牧师选的3首诗歌真趣味。第一首是等下咱会唱第14首，伊是日本的诗歌。第二首天杯稳定真正大，是郑明堂台湾的作者，伊做足侪诗歌的。这首呢是印尼的诗歌，所以咱是国际化。撒迦利亚书第4章第6节，万军的耶和华讲：毋是我靠势力，毋是我靠才能，乃是我靠我的神才使成事。咱来我靠圣神，咱搁来唱一遍。恳求主，你引带我脚步。是天杯稳定真正大，这是咱台湾的作者郑明堂作曲。咱第一遍到底来唱。天杯稳定真正大，日日内转。
尾一首，咱要来唱第14首《噼里啪啦噼啪叫》，这是日本的诗歌。噼里啪啦噼啦叫，噼里啪啦噼啦叫，噼啪叫，吼。咱唱第1节甲第4节，吼，这是一首日本的诗歌。噼里啪啦噼啪叫，地落雨，地落雨，噼里啪啦噼啦叫，下树的落雨，要予大小的花灯，渐渐变做成高灯，花蕊变比月歌起，日出光。第4节，一路出来家教，地唱歌，地唱歌，啾啾细只叫，写书的唱歌，风要予孤单的心灵，听我唱歌心话情，你用心来话听。上帝听相你，大家拢无熟啦吼，因为这是一个日本的诗歌，敢若是儿歌吼，但是足趣味的吼，伊的观察力足好的，伊会听到雨声噼里啪啦噼啦噼啪叫吼，啊鸟仔咧叫啾啾啦，虽然鸟仔无一定是叫啾啾哈，鸟仔话是叫飞飞吼。有的是叫嘁嘁嘁，吼，所以足侪声音的。马太福音第6章第26节讲：恁看空中的花鸟，因无种作，无收成，嘛无囤积米粮伫即个仓库啦，吼。恁的天父嘛会甲因养饲，恁敢无比因较贵重吗？咱若看鸟仔，咱就知影上帝阁互因米粮，咱就无烦恼，上帝会照顾你。咱阁来唱第4节，上尾一遍，咱要来祈祷。咱用喜乐的心来敬拜上帝。啾啾，啾啾，细只鸟，在唱歌，在唱歌。啾啾，细只鸟，写书在唱歌，要予孤单的心灵，听我唱歌心话情，你心内会听见，上帝听相你。阿门！请咱按头三角来祈祷。亲爱的上帝，鸟仔你叫啾啾，阮就知影主啊，你看顾阮，主啊，你医治阮的病，主啊，你互阮心内会清，互阮心内有平安。主啊，你今仔日你为圣殿甲阮同在，你来高摩赖牧师的口，互伊讲出来的话，互阮拢得到利益，互阮心内愿意顺探你的道路。主啊，阮也要来服侍你，求你帮助阮。阮也无去看地上的代志，阮要看天顶的代志。阮要倚靠你，毋是倚靠才能，嘛毋是倚靠势力，乃是倚靠万军耶和华的灵。感谢主，安尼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各位弟兄姊妹平安，今日用欢喜的心来到圣殿来敬拜咱的上帝。
我对上主求一项代志，只有对伊求这项，互我一世人会当踮伫上主的厝，伫圣殿仰望伊的荣光，追求伊的指示。这是写咱三角的吟诗，伫圣诗14首，圣诗14首噼里啪啦噼啪叫，请大家起，会当跳舞啊！这是请咱三角后头来祈祷。亲爱的弟兄，阮今仔日来到你的面前，阮要诚心来悔改，来向你来认罪。阮知影有时阮的心思意念无够清气，言行行为嘛无合你的旨意。求你赦免我的过犯，洗清阮的罪，互阮重新会当得到你的怜悯甲恩典。主啊，阮伫遮特别为着花莲的受灾的百姓来祈祷，求你亲手保守遮的家庭，安慰因惊吓的心，嘛供给因未来所需要的食物、医疗甲徛起的所在。我嘛感谢你，互政府甲地方同心合意，动员所有的资源，替遮的百姓重建家园，互遮的百姓会当有重新生活的力量甲愿望。主啊，阮特别足感谢你，互台湾无分族群、无分背景，甘心来合一，来帮助遮花莲的灾民。这是来自你的恩典，是你感动人的作为。愿主继续带领遮的灾害的重建的工程，互百姓会当重新安稳、甲平安来生活。主啊，阮嘛为着教会兄弟姊妹来祈祷。阮知有的兄弟姊妹身躯有病痛的，有的是心灵软弱的。主啊，求主你亲身来医治伊，嘛亲身来赐下信心甲平安，互伊伫病痛中会当经历你的同在，对困苦中会当看见你的作为。阮相信你是医治的主，是赐活命的主，你的恩典一定会到遐。主啊，阮伫遮嘛向你祈求，
求你搁一遍兴起咱公园教会所有兄弟姊妹爱你的烈火，互阮毋单是来到礼拜堂，而且爱活出性命，活出信仰的性命，互公园教会会当成做你所使用的器皿，伫社区中做光做盐，会当传扬你的福音，互使有需要的人见证你的荣耀。阮将这一切拢交托互你，愿你成就。阮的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主名求，阿免。这是来启应，伫圣诗的后面第8篇，也就是诗篇23篇。上主是我的牧者，伊互我倒伫青翠的草坡，伊互我有新的力量。我虽然经过死荫的山谷，因为你甲我同在。伫我对敌的面前，你用油抹我的头壳，你的恩典慈爱一定甲我一世人作伴。请咱三角来恭守上帝的话，记载伫诗篇124篇。以色列人就讲：若毋是上主为咱，若毋是上主为咱，人起来要攻击咱，对咱发出去的时，就甲咱活活吞落去。大水早就甲咱冲走，大涌早就淹没我。凶狂的水早就甲咱淹死，咱着称赞上主，因为伊无将咱交互对敌拆食落腹。咱的性命亲像鸟仔，拖伫掠鸟的人的罗网，罗网若破离，咱就会当逃脱。咱得到帮助是倚靠上主的名，伊是天地的创造者。以上愿主赐予听伊的话量。这是咱要邀请四号小组来学乐，伊所要学乐的时光是有人在为你祈祷。当我恐惧害怕的时候，有人在为我祷告，使我重新得到力量。感谢主。当我感到困惑的时候，感谢弟兄姐妹为我祷告。感谢主，他一步一步的在引导我。感谢主，有众人同心合意的祷告，美好事必成就。
今年2月肚子不太舒服的达文西手术，手术很顺利，恢复良好。谢谢有人为我祷告，感谢主。当我不知道创作的方向在哪里的时候，感谢主，有人为我祷告，让我重新得力。当我生病的时候，我的心里很痛苦，心里很没有平安。但是弟兄姐妹为我祷告，感谢主，我心里有平安，我的病得医治，感谢主。感谢主，互阮每一个人有祈祷的力量。这是正道，我们邀请本堂的罗牧师，伊所要分享的题目是“好佳哉有上帝来帮助阮”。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咱搁一摆同心来祈祷。听堂的主是阮主，阮满心感谢你，互阮伫今仔日主日会当来伫主你的圣殿，因为有上主你的帮衬，互阮会当较赢肉体的软弱，较赢阮身心灵一切的艰苦。因为主你的听你的恩典，教也阮用，求主你的圣心伫今仔早起嘛临到阮的心上，互阮通借着上主你的话语，通定心得着快乐，会当为主来做工。安尼祈祷，感谢靠主耶稣圣尊名，阿门。毋知咱大家敢捌有饲过鸟仔的经验吼？我细汉真爱饲动物吼，今仔日嘛真拄啊好吼，迄个瑞林长老苏辉选着一条鸟仔歌，哦，迄个领诗啦吼，领诗吼，选着一条真趣味的日本儿童的歌曲啦吼，阮知影讲，伫咱教会嘛，一人真爱遮的动物吼，食物遮的即个过程啦吼。我会记得我细汉的时阵吼，我真爱饲动物吼，饲过鱼，饲过乌龟、寄居蟹吼，这细只鸟鼠啊、兔啊等等吼，嘛有饲过鸟仔吼，这其中我捌饲过大概知影这啥物鸟仔无？鹦鹉吼，敢若佫有一个名吼。叫什么？嘛是爱情鸟啦吼。另外佫有饲过这长尾吼，长尾鹦鹉吼。这个鸟仔其实是真乖、真温顺啦吼。你若莫去甲人吼，其实无啥会去甲你教啦。但是我细汉吼足皮的啦吼，我拢爱伸手去招人啊，去人招啊。即马可能会封过啦吼，违反动保法安尼，我著去掠迄，特别是这长尾的鸟仔尾啊吼，鸟仔著伫遐想要飞走安尼，
有一摆就真正出问题啦吼，我伸手要过去甲人的时阵，这鸟啊，哇，看到这人啊门口已经拍开啊，就安怎紧吼飞出去啦吼，旋走去啊，哇！啊，我就足紧张的吼，紧甲阮妈妈讲啊，妈妈这鸟啊飞走啊，那要安怎？啊，结果当然互阮老母吼骂一个吼，有剩安尼。啊，伊就讲啊，你以后吼，若个安尼生鸟啊吼，你看你要安怎个饲鸟啊，无爱互你饲安尼，我就毋敢个去弄这鸟啊安尼吼。所以伫今日经文吼，其实嘛甲这鸟啊有关系啦吼。咱即马很准时咱的性命吼，咱的生活，毋知敢有亲像这人仔内底的鸟啊吼，含入即个困境啦吼，或者是受到一寡病痛灾害。透过今仔日经文咱要做伙来了解上帝是安怎来拯救以色列百姓脱离亲像我即款即个掠鸟仔人的手啦吼。那过去即个经验嘛是互咱知影讲上帝拢会帮助遮个动物。所以今仔日当咱咧读即个诗篇124篇的即个课程。若是咱有圣经，咱毋知敢有注意到，伫即个诗篇有诶头前有一寡较细蛇的字吼，这面顶写啥物？即个上行的诗啦吼，台语和本，台语现代汉语本是翻译叫做八架的诗吼，即个作者是大笔所以伊遮就讲即个细字是写做。爬上耶路撒冷的诗，大笔所做吼。咱知影诗篇总共有150篇，其中120篇到134篇，有15篇拢是称作爬上耶路撒冷的诗啦。所以为什么会有即个名词吼？即个爬行意思是啥物意思？其实伫咱若有去过圣殿耶路撒冷旅行，咱知影。耶路撒冷伊的即个海拔高度原来真悬大概平均有700-800公尺即个圣殿佫起伫即个山坡的即个顶面所以迄当时以色列人若要去圣殿的时阵朝见上帝就爱佫先爬山啦毋知即个过程大家可能加减拢会忝迄当时佫爱献祭就爱个带动物啦安尼爬上行所以是真辛苦的代志所以当时因就会吟遮的即个爬行的诗一边吟一边来爬行安尼伫即个过程就会当赢过即个肉体的即个衰烂。诗篇124篇嘛是大笔所写的一篇诗所以大笔咱知影是以色列第2任的国王。迄当时常常带兵来甲敌人来相杀所以伫迄个过程的中间嘛真有可能伫即首的诗篇内底是代表咧对抗当时的敌人非利士人所写的诗歌咱知影伫即个以色列迄当时的即个敌人真多那亲像现代以色列国嘛是共款。四周围拢是阿拉伯的国家，甲因围剿咧。总是上帝保守因，互因免受到这个对敌的灾害。当时大笔王嘛是共款，伊写这个诗，目的就是要鼓励即个军队要有信心、勇敢来对抗敌人。咱大家敢有人爱爬山？大家拢有爬山的经验啦咱知影爬山上艰苦的是啥物所在？就是要准备要上即个山顶啦，即个高度愈来愈行，愈来愈悬。咱教会有即个小百岳常常拢会去爬即个大粒山有当时因就讲即个坡度大概几度你若到45度，就已经是真辛苦佫听讲有60度的啦，有诶佫爱扭迄个绳索才有法度爬起哩。我记哩我。要搬来新竹时阵，听讲咱遮附近有一个真出名的山，叫做18尖山。这山毋是真出名嘛？我就想讲，较早毋捌爬过哇，这个18尖山听起来
应该是真困难啦。这个关度毋知有偌悬啦吼，佮18尖，可能18个这个关山，这可能爱3暝3日甲爬起来吼。所以我就想讲，哇，若有机会要来爬看觅啊。结果无拍算讲，这粒山就伫阮兜后壁嘛。啊，我就问讲，这18尖山要安怎去？我就讲啊，你着为迄个水厂安尼去，你就看到啊。我就去爬，我讲，安那会即个悬度吼，听讲无介悬吼，大概知影偌悬？听讲是100多公尺安尼啦吼，甲咱的镜头山差不多啦。所以有个人就利用即个爬18尖山的过程去练骹腿啦吼。目的就是讲要互家己先有一寡体力。有个人甚至用走的呢吼，我都看到进前去爬山的时阵，看到有人用走的，我讲这真厉害呢，佮毋是少年人吼，用走的安尼。我顶届迄个年假，我就原来去即个用走的去，想讲要走看觅啊，一边走一边喘啦吼，佮真拄好拄着文良转落安尼。即个过程我就讲，哇，安那会遐有个山友吼，用行的都用要比我较紧吼，我想讲我这走的甲行的差不多吼，因为体力无啥够啦吼，所以。我着尾啊上即个较即个悬山的所在，哇，看到真水的风景啦吼，我着感觉讲，安尼嘛是真有价值、真趣味吼。所以当咱咧上悬山的时阵，有当时咱一定嘛是会喘、会忝吼，会想要放弃的过程，总是今仔日即个爬行的诗吼，嘛是甲咱一个提醒吼，一个勉励。当咱若咧爬山的时阵，咱嘛会当想着上帝，甲咱三甲弟弟。即个爬行的诗，其实嘛是要鼓励咱。当咱人生拄着困难困境的时阵，咱会当吟诗学乐上帝。有人一边即个爬山，一边听即个学乐的歌，听圣诗，听这圣经，其实拢是咧甲咱帮赞。伫咱爬山的过程，咱其实会当一边爬山，一边灵修，一边甲上帝来亲近。当咱即个上行的时阵，咱会感觉忝的时阵，咱着爱即个知影讲上帝甲咱三甲弟弟。第二点是咱爱注目伫咱的目标啦吼。咱若爬山的过程，咱一直想讲我想要休困，想要滑头，想要落山，咱着永远无可能爬上悬山，所以当咱注目伫即个目标的过程，咱毋通滑头，当然会当休困，总是咱也知影，咱目标就是爱爬到迄个所在。所以毋知咱爬山的过程，咱是毋是拢定定问迄个落山的人讲，请问爱阁爬偌久对无？因拢安怎讲？要到要到啦！听讲即个要到到真正到拢。过6点钟安尼吼，真正的经验嘛是安尼讲，人就讲要到是安怎？佮爬几步，佮问伊嘛是讲要到最后已经到位已经过一段时间吼。这就是目标，就是要甲咱鼓励讲，咱毋通一直想讲爱佮偌久爱偌忝的时间，咱爱注目伫咱头前的路站。第三，伫咱即个爬行的这个过程，嘛是一个信心的瓦靠。咱毋是瓦靠人，咱毋是瓦靠势力，总是咱是瓦靠耶和华上帝。代表因面对因的敌人军队，就亲像遮的关山，四周围甲因围条咧。像以色列国家，因四周围拢是即个阿拉伯即个敌人想要攻击因甚至认为即个以色列国是无应该存在的国家。所以因定定咧相战相杀，总是因倚靠上帝，知影上帝一定会帮助因。所以当时大鼻王伊犹原虽然面对对敌的即个威胁，总是伊甲上帝关系真亲密。伊相信上帝一定保守因免受敌人的攻击，甚至因信心倚靠，知影因一定会打赢敌人即个势力。所以诗人就鼓励。每一个即个上帝的百姓，毋是互即个困境所束缚掉咧，就爱独仰望上帝，毋通一直看问题，咱就爱超越即个问题，看到上帝甲咱三甲弟弟。所以
诗篇124篇，其实嘛是一首感谢上帝帮赞而乐的诗歌。虽然面对这个对敌的攻击甲威胁，总是这个诗篇第1节到第3节甲咱讲，咱毋是耶和华上帝帮赞咱，咱毋是耶和华帮赞咱。当人攻击咱时阵，咱发生起时阵，就甲咱活吞落去。所以，这个诗篇一开始，诗人用这个2摆因为有上帝帮助咱，因为有耶和华上帝帮助咱。这句话的意思其实咱的书会拄则讲吼，就是好咧加在有上帝，好加在有耶和华上帝甲咱伫地。那意思就是讲有上帝临到咱的身上。当然，咱会看到随伫即个世间有济的即个困境。亲像即个大水要甲咱淹去。最近即个花莲的即个邦山湖的即个大水，嘛共款甲遮个复兴乡的遮个居民伊的村庄拢淹去，非常的恐怖。听讲伫最近新闻佫报道，伫即个太鲁阁嘛有一个新的即个邦山湖佫渐渐形成，所以伫下早起有诶阮主边的教会，因就开始做一寡疏散撤离的即个动作。所以遮个大水有当时真恐怖。过去有遮个即个复兴乡的居民因就受到访问，讲哇因是安怎逃险即个大水。有人就讲，哇！伊迄当阵伫田里啦，伫路中，看到大水已经来只是伊就干那会当选择一条路，就是向前一直走，袂当回头嘛，袂当停困，因为伊若小可停落来，即个大水就甲伊淹去啊。所以加在有上帝帮助伊，所以诗篇第6节嘛是讲，好加在上帝拯救咱的性命。伊无将咱交互对敌拆食落腹，所以咱着称赞上主。诗人嘛用即个赤脚来形容伫咱人生的困境，咱若亲像互即个敌人所即个罗网的鸟互对敌掠去看起来已经无路通走，总是突然间看到即个网破一空会当软出去，就亲像过去我所饲的鸟看到即个人。鸟人即已经出口有一个拍开，伊就随软出去免得受到我的即个灾害。所以伫咱的性命共款，上帝为咱开路，当咱会当主来呼求，主来祈祷，而且咱会当用阿乐感恩的心，无论拄着困境、顺境，咱拢会当来称赞咱的上主，因为伊是创造天地万有的主。所以，咱倚靠上帝，咱就会当脱离敌人的侵害。若毋是上主为咱，即句话其实伊的意思嘛是咧甲咱提醒讲，除非上帝临到咱的身上，咱的性命需要有上帝临到咱的身上，咱才有法度较赢一切对敌。所以，咱爱真清楚，上帝的临在、上帝的同在是非常的要紧，因为咱一切的帮助拢是对上帝来，毋是人的因素，嘛毋是外在的环境所甲咱捆绑。咱来看旧约的遮个圣经的历史的见证，以色列民因对出埃及开始因脱离即个埃及的即个束缚，过红海。伫即个旷野的日子，上帝用即个云条帮甲因食即个日头伫暗时，阁有火条来引带因暗时看袂到道路的方向。伫即个甲对敌来相杀的过程，以色列军队往往用真少的即个兵仔数来赢过敌人的大军。为什么因做会到？毋是因为因真厉害，咱拢想讲可能是以色列因真厉害。其实要紧的是有上帝甲因三甲伫地。所以摩西、约书亚、以色列百姓遮个领袖，因真清楚了解遮个困难遮个能力，
拢毋是因家己来，因为上帝甲因三甲彼得，因靠法度较赢对敌的攻击。若无因早就互即个四周围亲像关山的敌人来消灭。所以伫咱的圣经甲咱勉励有三段的经文。第一段伫申命记第2章第7节，上帝互咱的应允则甲咱讲上主恁的上帝伫恁做逐项的事，拢要赐互恁。恁行即个扩大的旷野，伊拢互恁看过，甲恁看过。这40年，上主恁的上帝甲恁同在，恁拢无欠缺啥物。第二段嘛安尼甲咱讲，恁出去甲对敌交战，看到因的战马、战车以及军兵比恁较济，恁毋免惊吓，因为带恁出埃及的上主，恁的上帝要甲恁同在。第三段，上主嘛安尼吩咐讲。我命令你，着勇敢壮大，毋通惊，毋通论，因为你无论去到倒位，上主你的上帝一定要甲你同在。这三段的经文拢甲咱提醒讲，无论咱现今现主时，伫咱的性命，是毋是伫旷野的生活，那亲像打蛇，无啥物稳定，或者是咱有侪侪的困境，亲像即个敌人甲咱围牢咧。或者是咱可能伫无共款的环境，咱拄着试炼，总是无论咱伫倒落，拄着啥物困境，拄着啥物威胁，耶和华上帝拢要甲咱三甲伫地。阿免嘛。所以咱着独独倚靠上帝，亲像诗人大卫，伊虽然拄着亲像鸟仔陷入即个网络困境的过程中间，伫咱的现实的生活中间，可能咱的工作、咱的家庭的问题、咱身体欠安等等的这个病症，甲咱捆绑掉咧，直到咱感觉压力真大，直到咱感觉毋知影要安怎面对咱明仔载、咱的未来，总是咱会当学习即个阿比斯的祈祷，伫历代志上卷第4章第10节，阿比斯嘛拄着困境时阵，总是伊安尼甲上帝恳求讲：求你大大赐福我，扩展我的境界，愿你常常甲我同在，保佑我无拄着患难，无受痛苦。上主就照伊所求的赐福予伊。伫咱人生的过程，咱一定会拄着困难，拄着艰苦，甚至拄着病痛。咱知影咱有一个身体欠安的兄弟姊妹，咱可能会感觉有时咱祈祷总是咱身体有限艰苦，总是我要鼓励咱的兄弟姊妹，毋通因为安尼就停止祈祷，毋通因为咱拄着困境患难，咱就无搁倚靠上帝，咱就对上帝失去信心。伫今仔日经文要鼓励咱。爱继续倚靠上帝，继续同心来祈祷，因为上帝的恩典是照着咱同心祈祷来临到咱的身上。过去我所服侍的教会捌有几个奇妙的见证。一个姊妹伊是客家人，伊的新妇伫过去捌有一届脑出血真严重，所以必须爱紧急来进行即个脑部的手术。咱知影即个脑的手术是真危险。伫迄当时的即个医术科技嘛，无像即马遐尼即个方便，所以当手术的时阵，伊就必须爱甲伊的即个脑的脑壳拍开来进行即个手术的过程。所以伫即个过程的中间是真危险若一无细意可能即个人的性命就无法度救回来。总是因是真敬虔的即个基督徒因着规家伙为着即个因的新妇来祈祷甚至嘛即个求上帝来医治。所以伫即个过程的中间，因常常去到病院为着伊即个新妇来祈祷。总是即个医生伊就有一届就甲因讲恁即个新妇可能即个手术无啥物机会
所以恁看是毋是要放弃治疗安尼？总是因毋愿意放弃，因认为讲上帝一定会甲因拯救，所以就即个发动教会来做伙为因的新妇来祈祷，甚至祈祷甲即个伊病房周围的遮病人患者拢讲即个足够祈祷的遮家庭过来因为定定拢伫病床规日来祈祷就边仔的人嘛拢听会到。所以，这个医生最后嘛是讲，安尼恁到底决定要救还是无爱救？因就甲医生讲，嘛是拜托医生来治疗。这个医生就讲，其实这个手术的成功的几率真低，除非一件事发生，就是上帝，恁的上帝临到伊的身上。那我来看是无机会，所以。当医生安尼讲的时阵，因犹原无放弃，继续为即个因的新妇祈祷，请教会兄弟姊妹做伙祈祷。最后即个手术的过程，感谢主，哈利路亚！上帝听正人的祈祷，互伊即个新妇伫手术的过程其实真顺利完成，尾后佫精醒起来，会当恢复伊过去伫补习班教主的即款的即个职务。所以，即款的情形，咱会当看到上帝的能力溃力较赢过人的限制。另外一个见证嘛是真奥妙，一个姊妹伊的目睭看无啥有，所以有一摆伊就为楼梯口无小意跋落来。咱知影若跋倒上惊就是弄到啥物所在，头壳，特别伊是为楼顶安尼溜落来，伊就弄到即个阿妈棍的所在。所以伊这个过程，伊就昏迷不彻，好佳在伊的翁搁伫咧，就规送去伊去病院来急救。总是其实伊伫伊进前，伊就甲厝内人交代讲，若拄着遮个重大的灾害还是病症伊无想要即个汽车啦插管遮个急救上好就是互伊顺其自然。总是因为即个过程意外发生伤过紧急，所以伊的囝儿是细拢伫外地咧做工课。直到讲即个急救过程中间紧因的厝内人拢转来为着伊来治疗安尼嘛请医生来救因的老母最后医生犹原甲伊开刀治疗。结果无拍算，发现讲伊的即个阿妈棍已经有跌着，所以伊的下半身拢无法度振动。伊就伫阮探访的过程，伊就表示讲伊无想要搁活落去，因为伊本来就无想要接受即个拯救。那最后阮嘛是甲伊鼓励安慰，佮邀请教会兄弟姊妹做伙为伊来祈祷，鼓励伊讲上帝留伊的性命一定有上帝的意思。所以感谢主，上帝犹原听叹大家的祈祷，互伊渐渐会当伊原本佫有气切会当慢起来，伊本来身体拢无法度振动，经过遮复健的过程，慢慢会当落床，会当写字，最后伊复原大概7、8成，会当行路，会当自理的即个过程。当伊佫一摆邀请阮去因兜住接时阵，伊厝内人甲伊关系本来嘛真无好，伊甲因翁嘛无啥咧讲话，总是因为借着教会关心探访，甲即个关怀过程，因的翁嘛真欢迎教会兄弟姊妹做伙去到因兜来组织聚会，所以伊就真欢喜嘛做过安尼见证，来归荣光互耶和华上帝。所以各位兄弟姊妹，我相信这个见证、这性命的这个拯救的过程，毋若是要发生伫因的身上，伫咱教会嘛有侪兄弟姊妹嘛捌经过有好佳在上帝甲咱三甲彼得的这个信仰的见证。会记得去年圣诞节咱的宋龙皇弟兄嘛捌做过安尼的见证，见证上帝伫伊的性命大大的拯救。所以相信这都是上帝甲咱三甲之地的即个大权能，超过咱人一切的限制。就算医生讲伊无法度，总是上帝有法度。当咱专心倚靠上帝，伊要保守咱，甲咱三同行。所以，各位兄弟姊妹，
伫咱的生命过程中间，咱拄着艰苦、拄着病痛、拄着遮的灾害时阵，咱的选择是要倚靠上帝，或者是咱埋怨上帝、埋怨人。咱可能嘛拄着人的遮的纷争，拄着人的挑战。总是上帝无爱咱，因为现主时的即个困境，咱就怨叹上帝、怨叹人。上帝要爱咱是倚靠上帝。信心倚靠甲祈祷，当咱有信心倚靠上帝时阵，上帝就要甲咱三甲对地。倒边来讲，当咱若毋愿意倚靠上帝，甲人有纷争、甲人有斗争时阵，就亲像早前以色列扫罗王甲扫罗文王晚年的时阵，因靠家己的势力，最后国家分裂灭亡。我想这毋是上帝所喜爱。今仔日。咱爱知影，咱的性命、咱整个国家的族群的兴起、的平安，拢是因为上帝爱甲咱三甲比地，才有法度达成。所以，伫咱教会也是共款，一间要复兴的教会，上要紧的关键的因素，毋是伫咱人，是上帝甲咱三甲比地。总是咱人嘛有责任，咱的责任是啥物？咱较要紧的，就是兄弟姊妹爱同心合一，阿免嘛？同什么人的心？毋是恶心，嘛毋是私心啦，是爱有倚靠上帝的信心，甲渴慕上帝临在咱教会的即个渴慕的心。伫我参加即个教育部即个牧养论坛的即个过程。拄啊好，拄着一位苗栗即个富隆教会的长老，伊就分享因教会的即个历史的过程，我听了嘛真感动。即个富隆教会是马街所开设的第3间教会，已经有100多年的历史。总是教会受到当时民间传统信仰的影响，直到教会即个教势一直无法度兴起，会友哪来哪减少。甚至有当时有一届要到无甲10个人来参加主日礼拜，所以中会就有几6摆有意思要将这个教会甲关起来。总是教会长老同工，因认为因无愿意看到教会的衰烂，就安尼因为安尼来关门，所以因就开始全体祈祷，为教会流目屎来祈祷代祷，上帝。就互因一个望，互因一个念光，互即个长老伊领受一句圣经所讲的话，就是好佳哉有上帝帮助咱，受伤的芦苇伊袂压断，灭花的灯火伊袂分熄，伊要确实实行公义。这段经文是以赛亚书42章第3节，因为这句话，上帝互因有信心。直到因知影上帝袂离开因。现在即个富隆教会嘛有即个中心的传道人，个会友嘛慢慢来增加，已经到40-50人咧做会礼拜。所以咱会当深深领受到上帝所看重、所同在的教会，无一定是一间大间的教会，嘛无一定是会友真多的教会。总是上帝看重的教会，就是爱有兄弟姊妹愿意为教会同心祈祷、守望的教会。伫咱的教会，咱嘛受到疫情的影响，人数的变迁移动。虽然整体的礼拜人数若亲像有较减价，总是。咱爱想，上帝敢有因为疫情的关系来离开咱教会？我想绝对是无，因为咱教会还有侪侪忠心服侍主，愿意为着教会常常祈祷的兄弟姊妹，恁的目屎、恁的祈祷，上帝拢要纪念。虽望咱可能会拄着亲像对敌，亲像关山要攻击教会，破坏教会的和谐。互教会衰烂落来，总是教会是奉主耶稣的名所设立的，任何的势力拢无法度来破坏教会。上帝嘛一定要帮助咱的教会，
互咱教会亲像这赤鸟啊，会当拍拆篱网来飞走出去，搁一届来恢复咱教会气力甲性命，阿免嘛？咱教会过去可能嘛拄着一个挫折甲困难，总是这过去的历史，毋是要互咱选择袂记哩咱这历史的过程。有人讲啊，这个过去这无好的，就甲放袂记去。其实上帝互咱有这过去的经历，是要互咱搁一届见证，上帝拢一直甲咱三甲伫地。所以伫咱教会嘛要经过这个70周年的过程，咱有准备要发行这个70周年的纪念册，目的就是要互咱教会搁一届来思想过去教会这历史的过程，咱的早前的这个信仰的前辈。安怎来引带教会、建立教会的这个历史的见证？嘛透过访问这个资深的信徒，因的信仰的过程，互咱下一代、下一辈会当来学习。伫迄当时的困境，上帝安怎引带因？伫咱现一代，咱虽然可能嘛会拄着困境，总是上帝也有缘会帮助咱来经过这个旷野的日子。所以，伫过去的这个历史，嘛要因为咱有一个新的目标、新的意向，来得到转化甲更新。伫咱教会未来，咱需要更较侪空间，更较侪的这个多元敬拜的这个过程。所以现主时咱八楼嘛拄咧整修的过程，咱的这个讲台要扩大。咱的一寡影响设备嘛要来更新，目的就是要达到有更较侪会当使用的即个敬拜的即个功能。所以咱就爱为着教会的整建的即个事工做伙来同心来祈祷。可能咱无一定会第一线来参与伫即个事工，总是伫遮要邀请咱的兄弟姊妹，伫即个教会建立的过程，真需要。兄弟姊妹同心来参与，咱会当借着祈祷、借着服侍、借着奉献等等的这个过程来做伙同心服侍上帝。特别是同心祈祷是非常要紧。咱教会有一个会当祈祷的机会，有这个守望祈祷的这个族群，嘛有这个实体一个月一摆，伫拜四暗时8点。伫咱7楼的月朔祷告会，咱会当来参加。咱若无法度来伫现场，咱会当参加咱线顶RPG 的线顶的祈祷会。我相信，只要咱有一个渴慕的心，咱拢有机会会当参与伫遮的祈祷的事奉。因为无一间教会，伫我过去所看到，无有一间教会的成长，毋是靠着祈祷来达成。所以我要鼓励咱的兄弟姊妹，特别是咱公园教会兄弟姊妹，咱若要看到咱教会复兴成长，上帝一定会成就。总是上帝要看到咱是毋是有这个心，愿意甲主同行，同心服侍，同心祈祷这款的心志。所以毋望咱爱有更较渴慕上帝同在的心，嘛更较渴慕。需要咱大家参与侍奉、参与敬拜、参与奉献，来呈现咱对上帝信心的瓦靠。就亲像历代志上卷28章20节，遮安尼甲咱讲，咱着刚强壮胆去行，毋通惊，毋通论，因为主上帝。我的上帝要甲你同在，伊一定袂离开你，嘛袂放弃你，直到你完成上主圣殿的工程。这是大卫来勉励伊的囝所罗门，伫迄当时要起圣殿的时阵所勉励的一句话。相信伫咱现主时，伫咱教会嘛是伫即个改造圣殿整修的这个过程，咱嘛需要即款的信心甲瓦靠，上帝要甲咱伫地。最后，要邀请咱伫即个过程的中间，咱着爱有一个谦卑的心志。咱常常伫服侍的过程，可能有甲人意见袂合，做代志的方式无共的时阵，咱
先放落家己，毋通计较别人的过犯、过错，来抵告咱失去上帝的恩典。咱着爱注目伫上帝甲咱三甲弟弟即款的信心的瓦壳。咱嘛爱耐心来祈祷，因为当咱愿意同心祈祷的时阵，上帝着甲咱三甲弟弟，亲像咱今日的献诗的小组，因的感恩、因的祈祷、因的即个见证，拢是因为大家为因祈祷所做来成就的。咱嘛爱委身咱的服侍，咱毋通认为咱家己身体已经年长，已经衰烂，咱就无法度服侍。咱会当做咱会当做的代志，咱会当为教会祈祷，为教会奉献，为教会做上帝互咱会当做的工。咱最后，咱要经历复兴，因为咱同心服侍上帝，因为咱同心祈祷，上帝要互咱亲像这七鸟仔来突破这个敌人的罗网，会当经历上帝的听甲恩典。咱要伫70周年、100周年，咱常常会当为主来做见证，咱会当甲咱的厝边隔壁、咱的下一代讲，因为有耶和华上帝帮助阮，因为有耶和华上帝帮助阮，咱同心来祈祷。天父上帝，阮满心感谢你。那毋是耶和华上帝，你甲阮三甲弟弟帮助阮，阮早着伫遮的困境的中间，失去对主信心的瓦壳。那毋是因为众人、众兄弟姊妹同心服侍、同心祈祷，即款刻薄的心志，阮公园教会现主时嘛无法度徛起伫新德中心即个所在。主，阮知一切拢是因为上帝你的恩典、你的权能、你的主爱，教阮三甲弟弟。嘛，因为侪过去信仰的前辈，特别是遮的宣教师，因愿意突破即个环境、困境、肉体的软弱，为主来传扬福音，为主来起造教会，直到伫公园教会很准时，会当伫遮为主来建立，为主来传扬福音。主，阮毋是因为安尼就够呀，阮有搁较一个要紧的使命，就是伫教会明年70周年的时阵，阮要继续为主传扬福音。伫现主时教会中建的过程，伫现主时，阮需要搁较侪同工兄弟姊妹参与的过程。伫现主时，阮需要所有兄弟姊妹参与祈祷的时阵，求主你教阮三甲弟弟，互阮会当同心服侍，为主做工。阮会当来看见上帝的恩典是超过阮所求，超过阮所想，因为天父你的恩典够也阮用。阮要为主来做见证，来为主来敬拜俄勒，亲像诗人大笔来唱俄勒的歌，唱感恩的歌，因为上帝你永远教阮三甲弟弟。安尼祈祷感谢，是靠主耶稣圣尊名，阿免。这是请咱三甲因回演诗歌，伫圣诗315首，圣诗315首，天父恩典真正大，请起立全首。归咱的
即阵，请咱用奉献来回应上帝的恩典。请起立唱奉献诗。上主，我要伫万民中称谢你，伫列邦中唱歌上赞你。你的慈爱比天搁较悬，你的信实透过穹苍，因为有你的同在，比得到世界所有的一切搁较好。阮献上阮的才能甲金钱，要做你下你心意的器皿。愿你降力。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阿免。请坐。你要先报告。兄弟姐妹平安。拄则咱罗博士讲到，教会有做些代志咧进行，透过咱这人的祈祷，咱真个时间进行，伫上帝帮助中间，顺利。这个所在有小可来做一寡的这个补充报告吼。那伫咱周报中间吼，鼓励咱兄弟姊妹报名也外礼拜吼，所以咱有定是到后礼拜3啦，22号吼，因为咱佫有足侪遮要报名，也是讲要遮人数的统计遮保险吼安尼，所以兄弟姊妹吼，咱礼拜3是1楼遐有咱的报名单吼，所以请你写一下吼。我知影足侪兄弟姊妹拢是到尾吼，时间上会使咱有定到较报名吼，所以如果若是无特别的其他什么其他代志，兄弟姊妹即马就开始要报名吼安尼，互这主办的人会当佫较顺利吼。第二关于咱的讲台吼，小可互咱知影吼，我住伫牧师馆差不多每一工。礼拜日无算啦，每一工到8啦，暗时8、9点过来加班，安尼。所以迄是因为吼，咱的市长长老甲咱的这师傅拢有一真密切的关系。伊本来定2个月，市长长老来讲1个月，所以伊安尼日甲暝安尼拼安尼吼，真正逐工拢加班安尼。所以呢，我去顺的时阵，甲师傅咧讲话，伊讲差不多后礼拜就会好啦吼。后礼拜3、拜4都会好吼，安尼，所以真正感谢上帝啦吼，做到真有路，真正足有路吼，所以但是拜3、拜4好了后，毋是讲咱就当马上搬入去安尼吼，所以伫咱周报第2点中间吼，就是讲后礼拜拜3、拜4完成了后，过来要进场的就是咱的音响系统。音控室，个液晶电视啦、港台照明啦、摄影导播系统这些物件。因为这吼拢是甲咱的市长长老甲有密切的合作厂商。那所以呢，因这拢会安尼拜3、拜4，港台完成了马上进驻。
马上完成所以最慢啦最慢是希望咱9月16号会当去楼顶的所在，11月9号，11月16号。安尼所以这中间安尼啉安尼所以咱伫咱第三点的中间咱会员好会有定是11月初9安尼但是呢，看工程来咱配合好势，尽量会当早，但是若有可能啦就是讲若无多时可能最慢11月16号会当去哩安尼记哩所以11月初9这是一个定点，不过伫后壁拢来讲视工程进程安尼。那目前进程来讲差不多赶迄个11月16安尼。但是圣礼典咱犹原是11月初9安尼所以若是有因为圣礼典较无受咱影响，因为咱是2场咧进行嘛所以伫这在小可互咱知影那这个圣礼典大概迄个小会公告大概。这礼拜就已经会打出来互咱伫咱的周报内面咱小可看卖安尼。那有真侪这个长老候选名单，原来有足侪位啦安尼。因为家己本身年纪的关系啦也是讲兄弟姊妹伊工作上有问题，也无法度配合所以呢，现在咱的长老的候选的名单15位安尼尔。安尼目前来5个安尼这中间有几个有这个候选资格，因拢大无事讲无事我这段时间较无方便安尼那推荐名单伫咱的周报内面，这个嘉义内面有哪有伫后壁这有所有的名单1到8，这是较乌的字就是咱的推荐名单这中间还有一寡人嘛是还有咧改变啦比如说雨欣，你就感觉讲我这么第二查某囝要出来照顾囡仔安尼，还是来讲毋免安尼所以咱这中间可能会做一寡调整互咱知影，放伫即个内面咱等于看卖那咱会提早来小会公告，咱是因为咱11月初2，咱就要去野外礼拜这中间有可能一寡安尼较无定定所以咱提早公告安尼，互咱知影那所以若有这个问题互咱随时会当替咱报告安尼感谢上帝咱有迄个乐器的奉献专案奉献无偌久了后就已经奉献额满额满了后，咱就即个专案就停安尼所以我看了即个无几礼拜就额满我感谢上帝恁听的姊妹，实在是对咱教会实在是非常有听伫咱即个新的真大改变中间接受整个咱8楼即个系统的改变，8楼的空间的改变然后乐器的需要的时阵嘛是拢有兄弟姊妹安尼来奉献关心安尼所以为了这我真感谢上帝恳求上帝的祝福。那过来咱伫即个第2点中间后壁要进行的真侪音响啦、即个摄影啦，这算算嘛差200-300万啦200万300毋是就将近300万包含咱8楼遮这部分呢，咱无用专案奉献，是因为这支出是用咱的过去的建设基金拨出来使用安尼所以兄弟姊妹若是为着这个来奉献嘛是会使安尼，就是讲咱有这建设基金无定着讲专案奉献，不过你当对迄个建设基金中间去奉献所以无偌久了后，咱就看去8楼整个这真大的改变上帝嘛祝福咱因为互咱的教会教舍嘛有一个进步特别是7楼，真正拢坐袂落去安尼不小心就坐满满安尼所以咱需要去到8楼兄弟姊妹嘛真接受这种的改变为了这种的改变嘛需要伫咱的空间在设备中间拢有一寡这调整安尼所以为了这感谢兄弟姊妹带到关心奉献，也感谢上帝伫咱教会中间的这个祝福伫这2礼拜这2个月中间，为了这改变，咱的思维可能较无啥安尼方便啦所以但是我相信不偌久了后，咱去到8楼迄个所在，我想咱有一个无共款的一个主会方式11月23咱都有 drama 伊嘛真关心嘛，不是我们 drama 要去8楼会使了会使这个中间有真正付出这个关心，这个带导然后咱的师傅嘛先配合，你敢毋会时间这我看到这时我是感觉讲是咱伫上帝伫咱中间的问题真大感谢上帝。
咱刷来继续报告。咱看周报 ，OK。好，今仔日有2场的幸福小组的聚会，运动很幸福第2遍的聚会伫下晡2点伫701教室。爱无限的小组同款伫下晡2点伫607的教室。好，那咱看其后今日的课程哦，今仔日12点半伫601教室，主理是罗茂龙弟兄，头前这位。好，下一个。OK。咱来看其他消息的部分。本会陈春美长老获选新竹中会第86届的中委长老。第二小点就是3秀园的下礼拜10月25、26被举行音乐会。那如果兄姐有时间愿意参加的话，那向陈美生长老来接洽。那赖牧师还有没有？没有。好，请问有新家人来到我们当中吗？敢有新朋友来到咱当中？无嘛吼 ？OK。咱做伙来唱祝福推荐诗歌，因去传请牧师祝祷，请起立。同心来领受上帝祝福，愿天父上帝恩典、耶稣基督的主爱、圣心，甲阮三甲之地，互阮追梦伫人生的过程有丰富、有挑战，总是阮有信心倚靠上帝，阮有渴慕的心，呼求上帝你的临在，阮有信心。因为上帝，你永远袂离开阮，求主你的恩典赐福，甲阮众人三甲之地，嘛甲教会三甲之地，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阿免。请坐，绿岛。